大家好，又到了一年吃同时花的季节。站到这个大树下面啊，听到嗡的声音，有很多的蜜蜂啊在里边采蜜，所以说摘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这个同树花啊，味道特别的香。甜得很呢，甜得很吧，我闻着都可甜呢。生活在农村的朋友啊，可能都吸过同树花里边这个蜜，特别的甜，像蜜罐子一样。嗯，各地都是。看吧，这个花特别的香。不让说这些蜜蜂闻，是不是？这样会炸得越嚼呀。好吃吧，嚼了比嚼好吃。